就拜了神主啊，拜了神主。这用神这用神嘛，跟我火红动到小母鸡了。那些没有的，对。啊，姜立鹏，里面有没有排骨酥米粉球？碎的碎到我又不要说。真的哦。不够一面。不够一面喽。哎、欸，我用讲的好不好？就是豆干海带跟猪耳朵。然后我要鱼酥面加一份鱼酥。好，等一下我要炸给你，马上就好了。哎、欸，好，谢谢。哎、欸，没有，兴趣拍摄，没事。因为老板东西很好吃。来，老板，那个非凡新闻没有来采访过你哦、喔。没有。哈哈哈。哈哈哈。这米本来就是小姐的哦。现在我是包里的哈。啊，这排骨酥给那小姐的。大哥，你们头都已晓得我新年了没有啊？拍戏啦嘿。没关系。大哥，你们八千米小还是？八千米。八千米啊哈。要像这样一粒一粒炸哦！那等下那我连在一起了。你不，你他在为什么？哎，也不能太大力哦。鱼的东西是软性又不是硬性，你啊，像排骨是硬性，你都塞，都去抢。你啊，前面啊，你规个饼落去打落，规个破了了，都啊都啊拿去吃。这样，嗯。因为硬性跟软性的差很多嘞，你讲为什么？它里面吃啊，里面吃。啊啊啊！哎、欸，我只是因为想要拍啦，哎、欸。哦，没有关系。但是我在里面吃，对，没有错，哎、哦。对，有那个排骨心跟。哎、欸，对，是这样子。好、欸，还有那个三文鱼。好，好，啊，够五，多把粉跟五，五，好，哦，哦，老板，哎，你俩现在地方是谁的？什么呀？你不然拿给你是？对对对，还能靠对啊？对啊，你光是挂口卫生，恁头去就搁了不止啊呢？以前是你在地，干地啊？对，以前把你放回去啊？我你讲话含外口拢总做做五十几年啊！对啊，这么久，做五十几年啊！大概二三十年，因为我儿子二十几岁嘛，然后我还想二三十年。啊，你要买金米要遐么？人家要进去你，亚弟。来，这样比较不错。你说要什么？你确实卡的要什么？我记得以前你就只有面线的。对啊，以前只有面线肉羹而已。对呀。啊，现在包给八克明，爱碗哦。面，肉羹面，不用碗。老板，你要面嘛哈？哎，对，没有错。哎，来，阿姨，等一下给你可以。哎，好。干笑脸的啊。啊，笑脸，你不要过来读书的呢。我你今天我读书的，才有五十块呢。所以你刚刚那卤菜那里。啊，五十块。跟这里面。另外一个先生拍卤素面，他给你摆个手面要几块钱呢？哦，本来说刚刚今天新菜五十，菜是小菜五十，对，哎，好，谢谢。好，罗万。
啊，啥物米粉吼？是我哩哦。嘿。千嘞。我可不可以给你要就好了，不要问我。我尽量帮你。尽量。好，谢谢。好，这肉羹面，肉羹面后面那位先生的。好了，好了，好了。啊，白头说你钱啊？这是头等鱼，白头说你钱啊？你不晓得我真实。豆跟汤的外面哦，一碗哦，啊，先生呢？好，一碗哦，好，